紧张，你若讲我明仔就上班那个走了啦，special 的服务了。红豆饼哦。你好，是要什么口味的？是红豆一个，你的哈，谢谢。烧米彩啊。好，谢谢，谢谢你。还要8个。我后面有画口味哈，好，4个60，收你100。来找你40，谢谢。2红豆2奶油，对不对？啊。